眼前的女孩遭到了外星生物的追杀，因为害怕，她只能躲进一台冰箱，接着关上上面的盖子。本以为自己聪明不会被发现，转眼的功夫，外星生物就从她的身边经过，女孩吓得大气也不敢喘一下。本以为躲过一劫，没想到还是被发现，盖子被缓缓打开，下一秒就传来了女孩的尖叫。上校带着下属四处搜寻，其中一名士兵发现了女孩躲在了冰箱里，发现时女孩头部中枪，早已没了气息。从他们到了这个超市开始，就不停的有人被杀，可连外星生物的具体形态也没有看清楚。看到女孩的惨死，凯瑟琳悲痛欲绝。经过这件事，上校决定立刻带着大家返回天文台。其中一名士兵脖子中枪，只能靠着队友扶着走回去。刚返回就对受伤的士兵展开营救。没多久，上校找到凯瑟琳，告诉他一个不幸的消息：刚刚那个士兵因为失血过多已经死了。凯瑟琳无比自责，如果不是自己执意要离开天文台找妹妹，也不会造成这么多的悲剧。上校安慰他说，这并不是他的错，猜测外星人一定是被什么东西吸引才来到了地球。这时电台突然传来了外星人的信号，而且比以往的强度更强，听上去像是一首歌。凯瑟琳惊恐万分，这不就是当初他回复外星人的那首音乐？此时他才明白，这一切的灾难都是因为他手欠回复了一首音乐给外星人。他自责地躲进自己的房间。上校看出了他的反常，赶过来查看。他不想隐瞒自己的过错。Cette chanson, elle fait partie du message qu'on a envoyé dans l'espace. C'est moi qui l'ai choisi. C'est comme ça qu'ils nous ont trouvés. C'est de notre faute. 与此同时，比尔博士也找到了自己的前妻。在危难来临前，两人躲进了电梯井。事发之后，比尔朝着窗外看去，外面大街上全是人类的尸体。由于担心儿子丹尼的安危，两人收拾好行李，带上一些吃的，就准备去丹尼工作的军事基地找儿子。可刚到这里，就发现情况不对，无数的士兵惨死，而且都是头部被利器贯穿。地堡的大门也被打开，显然在他们来之前，这里遭到了不明袭击。原来就在1个小时前，丹尼联系不上其他的军事基地，怀疑是遭到了外星生物的袭击，并将情况汇报给了女上司。于是就派出了2名特种兵，准备去查看情况。他们全部武装并戴上防毒头盔，每人手里配上最先进的武器。本以为万无一失，可2名士兵刚走出地堡的大门，就发现一个貌似狗状的外星生物朝着他们的方向袭来。紧接着1名士兵被当场爆头，另1名士兵被这突如其来的情况吓破了胆，转身就要返回地堡，不停地敲击着里面的大门。里面的守卫丝毫不知道外面的情况。大门打开的那一刻，也将外星人放了进来。那么丹尼能否在这场危机中活下来？